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们有很多朋友呢，都喜欢旅行，喜欢茂密的森林，那里面有无穷的力量和神秘感，让我们想一探究竟。今天呢，要讲一个人，他不但喜欢森林，而且喜欢画森林，长期住在森林里，与大树为邻为友，被称为森林歌手。他叫西施金，19世纪后期俄国的风景画家。他的画多以巨大的充满生命力的树木为描绘对象，那些摇曳多姿的树木昂然挺立，充满生机。西斯金所描绘的树木，无论独株还是丛林，形象都豪放雄伟，个性独具，显示出俄罗斯民族的性格。现在俄罗斯决心打乌克兰，就是俄罗斯大雄不屈北约压力的表现呐。西斯金的一生为万树传神写照，描绘俄国北方大自然的雄伟壮丽，森林的美与神秘被渲染得淋漓尽致。他画的森林大树带有史诗般的性质。他出生在一个商人的家庭，小时候家周围有山有水，有森林也有平原，风景如画，所以他对森林怀有深厚的情感，也使他获得了有关森林的许多知识。从学画起就立志画大森林，前后9年在美术学院学习深造，他绘画写实能力非常扎实。西斯金为了描绘大自然的造化，不知疲倦地跋山涉水，在森林里穿梭，甚至长期住在森林里写生作画。他对松树的描写刻画尤其精到，画了大量速写素描习作。这期间他对树木野花杂草的写生与精心研究，甚至达到了科学家的程度。他的油画虽然是写实的，但有深厚的内涵，具有强烈的感情色彩，每一幅都展现了对此情此景的独特感悟，每一幅都是充满自我感情独具一格的抒情诗。这张比较有名，大家应该都见过，叫松树林之晨。早晨的大森林，朝雾弥漫，阳光刚从树梢射进密林，清新湿润的空气浸润着树木，并迎面扑来。巍峨挺拔的松树枝叶繁茂，生机勃勃。在这大自然的怀抱里，你仿佛可以尽情地呼吸这甘美新鲜的空气，嗅到青苔的芳香，能感到清新凉爽，心旷神怡。你几乎能兴奋地叫出声来，聆听自己那激荡于林间的回声。腐朽的老树上，几只小熊和母熊团聚在一起，母熊慈爱地看着小熊嬉戏玩耍，小熊相互引逗，似乎在练习独立生活的本领。动物世界也充满绵绵的情谊和生命的代谢。老一代的树衰弱掉落，逐步腐烂成为森林的沃土，而新生代的树林更加挺拔，充满沧桑变幻的哲理思考，意境耐人回味，有无限的艺术张力。这张是松树林，这幅画的前景是给森林带来生命的小溪，岸边呢是能给土地带来养料的倒闭的枯树，而远处是一派参天林木，天上有飞鸟，林间有小黑熊，宁静的自然界充满生命的活力和良性循环。在遥远的北方，是一幅含义深邃的油画，一幅雪松傲然屹立于北方含义森然的山崖，使用凝重的色彩创造出四周凛冽凄寒的环境，层层的厚雪凝聚集结，树干压弯了，仍然挺拔威严，像一个披着白色披风的英雄。笔法冷峻而雄壮，情调高亢，给人以崇高美的感召力。橡树林突出近景的视觉冲击力，高大宏伟的树干，浓密的树叶，树皮上爬满的青苔清晰可见。这张是桅杆树林，
是他生前最后一幅巨作。这幅作品气势雄伟，画面布局丰满，生动自然，一棵棵粗壮匀称的大树在阳光的照射下显得格外精神。